2轮我先打开保险箱吧。有惊喜！我从来没有过这么多的按钮，这太特别了。它们是果酱的，女孩们，你们见过这个吗？没有。它们好吃吗？当然，它们美味极了。我想赶快吃掉每一个按钮。哦，是的。天哪，好想吃啊！我觉得凯特不会介意我们咬一块儿他剩下的按钮。我也觉得他不会介意。不行，我当然介意了。起